相见而不能见，闭上眼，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相遇到的那一天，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你的温度让我勇敢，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且柔软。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不再离开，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 Falling in love， 整个世界那么甜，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 Falling in love， 两颗心好勇敢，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Falling in love。 那天，一堆人来赫尔找我，我整个人心情很乱，就想找个地方喝一杯。然后，我就走到了那里，看见有一个亚裔面孔站在里面。当时我就觉得你是中国人，然后我就站在这里看了你大概有3、4分钟。啊！我当时都干什么啦？什么呀？那个时候我就想推门进去，告诉你，没事的，没什么好愁的，暴雪总会过去的。暴雪总会过去的。你知道吗？我当时可绝望了。如果你真这么跟我说，我肯定想啊，这个人站着说话不腰疼。睡不着啊？
睡了。嗯。这实力不一样啊，每个人心理素质确实不一样。我自从进了4强，到现在还像做梦一样。他一点兴奋都瞧不出，估计也是这种名次拿习惯了。他也高兴。帮我看一下。5个电话。估计是知道你4强太高兴了，都忘记这边几点了。我这边可是大半夜，打电话也不看看时间。干嘛呢？我明天有事，要回核心一场，看不了你比赛了。In our first semifinal, the two players are both from China. On the world ranking, Ying Guo is at the 3rd position, while her opponent at the 7th. 你们东天城的人呢？回国了。这么快啊？
快了。小果，哎，小果，恭喜！恭喜啊！来吧，先吃点东西。哎，那个明天还剩一场比赛啊，不着急。哎，男子组那边怎么样？陈安先走了。先走了？东新城那边只留下了刘熙然，其他人都回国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想先去打个电话。去吧。为什么呀？我也不太清楚。出什么事儿了吗？陈安也走了，东新城的人都走了。比赛结束了。对，结束了，我进了决赛，你到了。你知道他们为什么都走了吗？知道，我老师去世了，我在飞机上，专心比赛，马上飞了，先关机，回国见。伟哥，你应该都知道了。知道了。说是早上还和家里人有说有笑，等到了饭点去叫老人，人已经走了。所以他昨天晚上半夜的时候突然说要走。我给你订了票，明天下午2点。今天已经没有票。就算你赶明天最早一班回来，也只比这班早3个小时。就算真回来，他也顾不上你。小果，先好好比赛，在现场不要哭，会影响别人比赛。国内有哥在。杨哥，怎么了？
老师，您找我。小六这2天老是迟到，问他有什么事儿，他也不说，是不是他们家出什么事儿？不知道，他也不说家里的事情，但我知道，他有一个幼儿园大班的弟弟，也不是他自己说的。我上次碰见他骑车载他弟弟上幼儿园，问了才知道。他有个弟弟。哎，那谁的家长啊？说是来接大3班林一东的。他没有接孩子的班级塑料牌吗？没有啊，要有我还能拦着吗？你怎么来了？我想帮你接一东，没想到他们认真负责，不让我把孩子带走。你来了就好，来，去找爷爷和哥哥吧。一东，害怕爷爷，躲着爷爷是不是？走吧，师傅。哎，再见啊，谢谢。应该的，应该的。以后啊，咱周末就吃火锅，热闹。以后都能来吗？是啊，以后啊，你就天天在家里吃饭。你哥哥练球，我做好饭啊，就把饭给他送到球社去。到周末，你哥哥就回来。谢谢师傅。这是你的，谢谢。先吃烧饼。哎，你别让他先吃烧饼啊。是啊，这烧饼一吃啊，就吃不下去肉了。来，先吃肉。吃肉。你也别吃了，吃肉啊，先吃肉。好。来，吃肉。小东没来啊？送走了。送哪儿去了？家里一个亲戚没孩子，早就说想把他过继过去。这2天趁着暑假，给他接走了。什么过继？那就是永远送给人家了。我一个人读书，没收入，养不起他。而且人家说的对，您想要爸妈对他的爱，不然对性格不好。有我和你师娘在啊，能帮着你照顾一东啊。您还能管一辈子呀？那怎么不能啊？我管你们不是管呀，多1个2个都一样。你这孩子呀，主意太大，这么大的事儿都不跟大人商量。你是个孩子，你以为还真能扛得起一片天呢？你要拜师啊？你叫什么名字呀？林阳。林逸阳，哼，这名字好听啊。
在暴雪时分遇见心动的人，就像在午后喝到了好喝的草莓牛奶，遇见对的你，暴雪也会转情。蒙牛草莓牛奶，牛奶美味，营养对味，你也来一袋吧。有没喝酒？没喝酒，不能骗我，没骗我，不行。妈，晚上不回来吃饭了。就是你说的那个何老的事啊？对。哦，去吧。外婆，是有什么大人物走了吗？怎么这么多体育局的人去探望家属？一个挺有威望的人，一个没提起过，就是东新城的创办人贺老先生，贺文峰。杨哥的师傅。天哪！刚做完手术，医生就放你出院了。不放了，我也得过来。不管怎么样，都该休息一下。照顾好你妈妈。我们先回去了。小六来了。吴老师，今天是你们家人见面的日子，我们不多留了。节哀。师娘，师娘，我早该回来的。走，去看看你老师。小六，师兄，
小六，老师没有怪你啊。今天一个人，丽呢？他有事儿先回国了。你明天不是决赛吗？他不看完比赛就走了？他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处理。啊，老样子。好。坐着，我陪我妈去睡一会儿。你们两个今晚就不走了，在这儿陪她。别太晚了啊！你要是难受的话，和我说说话吧，就当老师也还在。今晚就我们师徒3人。知道说什么？那我来说。师父走的前一天，他来医院找过我，找我聊了很多，我的过去，你的过去，我的未来，你的未来，还有东新城的未来。我也把你想的告诉老师了，他让我和你说，小六啊，想到就去做。那年去球社，第一个见到的人是你。那时候我看着，我说：“这小子一脸不服气的样子，是来打球还是来挑事的？”结果后面老师问我对你印象怎么样，你猜我怎么说？怎么说？我说：“脾气倔，
不服输是你的优点。你这样的人就该上赛场。你真的觉得我合适吗？好。我离开球社那天，我觉得老师不要我了。回来的飞机上也是一样的感觉。老师彻底不要我了。龙星辰在我心里一直都有一盏灯，但那盏灯永远不在了。想到就去做。可我一想到老师，我就觉得我还是10几岁的时候。我怕我做不好。吴克，我怕辜负你们。贺老这事儿太突然了，是不是？是。教练，你心态还好吗？可以。贺老的事儿啊，昨天晚上我们都知道了。一会儿直接去机场。我就先回去了。哎，回去吧。本来想着大家难得来，多待几天。不过该回去。哎，车订好了吗？都订好了，放心吧。那我先去换衣服。去吧。Wait a moment. 昨晚没睡好啊？哦，我一开始睡着了，后来感觉脑子里跑了好多事儿，醒了就没再睡着。咱俩差不多。哎呀，贺老他对于我们东兴城出来的人来说是老师，但更像是个家长。昨晚上我还跟我一个师姐在聊过去东兴城的种种不容易呢。没事。The women 9 ball final will start first. Let's welcome our players entering the court. Please. 走吧。I believe everybody is familiar with these two players. They both had their extraordinary moments in the previous rounds. One of them, Yingguo, is called the dark horse in recent years. Another is a veteran who has been back from her retirement, Li Shiran.
Now they are ready to play. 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final of the women's 9-ball is about to start. Bichu. Ready? 3, 2, 1, go. In go brick. In go brick. So close, what a pity. A single mistake will probably lead to the failure of one rack. That's what happens in a game between two professionals. Match. You could never know who'd win till the last minute. Liu Shiran has made a mistake. If Yingguo can seize the chance, keep her cool, then it's highly likely that she will be the champion. As we've mentioned in the previous games, Yinghua is well known for her spectacular ability of emotion control. The advantage is even more obvious when she is facing greater pressure. This could be the last spot that decides who would be the champion of Women 9-ball. I think I'm now even more nervous than the players. 漂亮！恭喜你啊，谢谢。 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champion of this year's Women 9-ball Open, Yinghua from China! Congratulations to Yingguo!
下飞机我来接你去追思会。江阳这次受打击很大。另外，林逸阳今天接手了东新城。都还有印象吗？原来那个饭馆，现在变成了我们的食堂。这边的发廊，也扩建成了我们的宿舍。还有那栋楼里面，也新建2个囚房。你的青春，全耗在这里了。是啊，自从老师退休以后，我就1分1秒也不敢懈怠，就怕外人说老师心思挑的人带不好东新城。进去吧。浪费一个冬天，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去山上看云，去海边散步，追着日出日落，挥霍一段时光，留住属于人生的一季，在风里幻迷，在梦里回忆，对着玻璃呼气。我知道